都是13周多吧，不到14周。那三个都是同班同学吗？是。对对对对，有一个是同桌，啊，就是研判，必须研判，公平、公正、公开，必须研判，因为太恶劣了这个世界。十三那个孩子如此狠毒，对，他奶奶、爸爸妈妈都带，他妈妈也在附近，我也经常带，我也在，每周他妈妈也接，每天都打电话，觉得近嘛，也经常看，都输液了，得哭的时候都哭晕了，确实是经常帮奶奶忙，因为他奶奶不是有时候送货什么的，嗯，对吧？比如卖大米吧，那就煮的大米好吃，好吃，挺好吃，他也会。经常帮忙，全部人去楼空。现在我们回想有一条孩子，就是自从到这个学校之后，三天两头就说不想上学了，以前没有这个。这三名初中生是否需要追究刑事责任，主要呢是以其犯案时是否达到刑事责任年龄为标准。其实在2020年12月26日，全国人大常委会就通过了刑法修正案11，对刑事责任年龄从14周岁调整至12周岁，规定了已满12周岁不满14周岁的人，犯故意杀人罪、故意伤害罪、致人死亡或者以特别残忍手段致人重伤造成严重残疾，情节恶劣，经最高人民检察院核准追诉的，应当负刑事责任。因此，如果三名初中生犯案时已年满12周岁，且经过最高检核准追诉的话，则应当需要承担刑事责任。其次，从民事责任角度来考虑，根据民法典第1188条的规定，无民事行为能力人、限制行为能力人造成他人损害的，由监护人承担侵权责任；有财产的无民事行为能力人、限制民事行为能力人造成他人损害的，从本人财产中支付赔偿费用，不足部分由监护人赔偿。因此，无论上述三名初中生是否最后被追究刑事责任，被害人家属人可以依法向侵权行为人及其监护人主张赔偿责任。